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好，挑战开始。5、4、3、2、1，放飞，放飞。我们像期待着凯旋的英雄一样，呜呜呼我宣布挑战成功。你这样，挑战成功了，我会在荣誉殿堂等着你和这只可爱的小鹦鹉。祝你们好运，加油！加油！雨欣小妹妹你好，你好。你是怎么发现她会这样子有这种功力的？每天我和他培养感情，首先他才会跟我做各种各样这种游戏。捉迷藏。对。你这把哨子是特殊的哨子吗？不是，是普通的。就普通的哨子。对。那如果换一个人，比如说我要在这儿吹，我也能把他吸引回来吗？不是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们之间没有感情。哦。我很羡慕你有这样的一个自己的一个成长的一段时光，可以和你喜欢的动物在。